家人们，我现在来到了贵州的大山深处，你看，在对面那个悬崖的上面还有房子，我们可以清晰地看见房子的后面就是一座座崇山峻岭的大山。房子的侧面都是重庆和贵州的交界处，它里面呢有一条那个大大的峡谷，整个峡谷已经没得人居住了。它那个房子的前面呢是一个悬崖，悬崖的下面还有一条河。我跟老王两个一直在看啷个过去得到。我们现在想办法去找一条小路，看能不能通往老夫人家走。家人们，我们终于找到了一条小路啊！然后我们跟到起那个小路，能够往里面走哈，走到那个森林里面，然后可能要过峡谷哈，我预测是要过峡谷，然后才能横起走，然后还能到他们老夫人家。老王，你感觉要走好久？我们争取1个小时，看能不能够到达。要得，加油！加油！耶，那个路上两边的花花草草太安逸了，走起哈。哇塞，老王，你头上的那些野花好多哟！哎呀，好安逸哈。一路上都是那个。你听到下面那个峡谷里面的水没有？哗啦哗啦的。我们好快哟哈，都走到那个下面那个河沟里面来了。哇，你听到水流声你都认为到了呀，沟里走。好香好香哦，那些花。有啥子花呀那个？我要这么大。我们现在要从这个水沟过去，这里还有水，有那么大的水没走。好深哦，家人们，那个水都是没有看到有鱼，好深哦，那个水安逸得很哦，看起。深水。哎呦，那个路滑下脚不得掉哦。哇，你看这个地方漂不漂亮？那面是重庆，我们现在的位置是在贵州哈。慢点喽。我们已经来到了这里有一道门的地方了。马上进入那个丛林了哈。是的。摸到啥子个绝食物？所以走那个路要特别小心哈。是的，那个路还溜，一溜的话都在下面去了，它那个泥巴滑得很。走。他那户人家太神奇了哟！马上我们要穿第2个峡谷了。又听到那个峡谷的水流声了哈。那个峡谷可能还要大一些。我们又开始过独木桥了，这是一个古老的木料做的桥哈。可能有1-2年嘛。好原始的自然风光哦。耶！那个石头可能我抽在动哎。不要去动啊，那个。胆子大那种事。还在溜哎。我们开始穿第2条那个峡谷了。哇，那个到处都是瀑布，看到没有嘛？好壮观哦！到处都是瀑布，好安逸，好安逸。哇，你们看，好安逸哦！好安逸。它那个地方水资源好丰富哈，不缺水。我们那一期的重庆话考试时，老王像个宝起一样。你这是个宝起？那个棒棒鸡做那个石头。宝起是啥子意思？家人们，打在公屏上。宝起是帅的意思。那里有个洞哎。这些路要走快一点。溜。你过来了，到过去看好黑人哦，好黑人。
安全第一。可能那点走过去得快了哈，家人们。我们现在走了40分钟了，已经，终于看到屋了。把老王走在这走不动了。家人们，房子都在那点了。哎呦，还要过个峡谷，看到不得还要过个峡谷。还要过个峡谷。耶，老王，那个地方100%有人住。你怎么说呀？我看到起一个老乡，拿个愤雾器在那点儿的应该除草。你的眼睛还好哎，吃得不？啊？那个水吃得不？最好不吃嘛。不吃啊？哎，好凉快哦。没东西。那是过的第4个峡谷了。哎呀，那个峡谷过了以后就到了。家人们，记得不？我们今天过了第几的拱湖桥？打在公屏上告诉我。过了几个那个河沟还能到的地方？老王的好不好奇？里面到底是住的啥子人？听你好奇啊！那个地方如果说是隐居的话，可能还是真的一个好的一个选择。那些人真的很会选地方，有山有水有风景。其实我每次到这个大山里面，看见这些被遗忘不开的房子的时候，都把我带到我小的时候。家人们，我们车都停到对面那个白色那个点点，我们一直沿到起那条小路，一直走，足足穿了4个峡谷，然后走了1个多小时，终于来到了那个地方了。耶！那点儿的老乡还要种田呢，看到没得老王？山越高水越好哈。这里还种大米的呢。对的。那些房子看起都要垮完了。下面还有条马路，拿东西拦起来了的。你不能说马路哪里马路？那是马祖的路，不是马路噻。